今天我们要来修理这一台富士的这家按摩椅。那它的状况就是它的那个中间那个滑轨到了下面来会不知道为什么会卡住，卡住它就回不去了，然后就不能按摩，就只剩下脚可以按摩。那首先我们要检查故障呢，我们就是要把它旁边的拉链拉开。那拉链拉开，它就像我们的拉链，来，它的拉链都是这种没有头的，但是它又有锁定，所以你必须拿一个小东西勾住才可以拉开拉链。我现在是已经拉开了，那它原本会是都是拉链都是拉住的样子，嘿，就等于是说它把那个头取住了，你就随便拿一个别针啊、铁丝啊，这样一勾它就可以动了哈。所以我是都把东西都解开了。好，来解开。那它除了上层灰色的地方有拉链，下面还有一些拉链，反正你看到拉链就拉开。好，现在这个就是已经卡住了。我现在按电源，它就一直卡在下面，它也不想动，它也回不去，也莫名其妙。那我们首先判断一下，拍这里，拍近一点，来这里，这个是它上下移动的滑轨的齿轮，轨道的齿轮，这边也有。好，那它控制的马达呢，就是这一颗4伏马在这里，我手比的这个，就是它往上下跑的马达。那既然它卡住呢，我们就直接把它的齿轮箱放松，看看它能不能动。我现在先放了一根螺丝哦，那接着我把其他的也放掉。你需要一支螺赖把是长的，那像我这电动螺赖把会比较简单啊，轻松啊。我们要开的是1支、2支、3支、4支、5支，好，我们就都把它打开。好，开了，5支齿轮都打开。理论上，它的直的齿轮应该会松开，伞形齿不会松开。这如果这样打不开，它这个是可以动的。哎，它打开了以后，你看它就能够自由推动了。好，那其实我发现它到了一个中间以上，它就又自动了。好，那我现在要把它，我现在就可以锁起来了，因为待会儿到了上面可能不好锁。啊，记得那个塑胶齿哦，扭力不要调太大，我们扭力调小一点。把齿轮都锁紧，这样理论上它齿轮就会啮合，以后理论上它就可以恢复正常。但是要注意的是，它这台机器它就是跑到下面来都会动不了，所以以后我们就只能开机了。然后我们看它待会儿理论上应该会往上爬，我们看看它会不会动哦。哦，有开始动了，我差点以为要翻车。好，它真的开始动了，那它应该就会动了。它电脑会侦测它到了上端的位置。好，现在上端了，理论上它就开始动了。然后我们尽量不要让这台机器让它动到完，所以我们要按这个 M， 不是就按 M 就是把它定在一个地方，或者是按这一颗啦。就一个上下移动了，然后我们靠手动去上下。所以使用的时候改成什么样子？就是按这一颗，让它不要上下移动，做定点移动，然后你自己手动上下，然后不要下到屁股以下，它好像就不会侦测不到自己的位置，因为我们加这一台。是说不要按 A 按 M 就好，是不是？按 M， 然后你自己再上下动就好了。什么意思？就是你一定要按住这一颗，让它不要上下。你看它现在上下动，对不对？嗯。让它停。你叫它按这一颗，让它停，就是别让它动到下面以下就好了。OK， 那这样就算维修完成了。这样这一颗马达又可以回到上面的位置了，它又知道自己的初始位置在哪里。好，这很土炮的维修啊，不过就可以凑效，就这样。扭上去了，没有，它知道自己的位置。好，我记起来怎么修了。